黑熊妈妈打头阵带队，后头跟着三个小不点，毛茸茸的小家伙，圆滚滚的成群结队，母子一家四口同框合体，出没在玉山山区野外觅食，珍贵影像更是头一次曝光。 熊妈妈已打三，玉管处更发现台湾黑熊族群正在不断扩大，透过野外监视器，已经记录下八组母熊带小熊的熊熊家族。哇，第二次台湾黑熊出现喽！像是过去就有人在瀑布区发现黑熊踪影，南横更有驾驶直击台湾黑熊在路上狂奔。碰到黑熊不要紧张，哦，慢慢的后退。 然后，不要与它有正面的冲突。台湾黑熊是日行性动物，清晨及黄昏都是它们的活动高峰。过去大多只捕捉到一只公熊或是一只母熊单独行动，这次难得有黑熊家族同时入境，也让保育工作注入一剂强心针。记者曾伟翔、陈广瑞、吴鹏新南投报道。 在嘉义的阿里山，意外拍到可爱的台湾黑熊被改良式的猎具吸引，想靠近去玩。一不小心碰到被吓了一大跳，瞬间是倒退了一大步，呆萌的模样全都被红外线相机给拍了下来。台湾黑熊出来觅食，它吃了一口新鲜的嫩叶，后来被好像树木一般的改良式猎具给吸引，它一靠近就被猎具发出的警示动静给吓了一跳。原来这个是嘉义林管处辅导制作的改良式。 是猎具可以设定压力值，避免一不小心猎捕到珍贵的黑熊。这小黑熊被声响给吓到，小心翼翼的前进又后退。画面流出它吓一跳的可爱画面，萌翻了不少人。园区里的红毛猩猩咪咪拿着毛巾开始拧，居然还拧出水。它拿起毛巾掀擦一下，又摊开毛巾扇风，让游客惊讶，这是猩猩还是人？牛鼠，你看，它拧毛巾，好厉害。 天气真的太热了，咪咪躲在阴凉处纳凉，拿毛巾擦脸又擦下巴，干脆毛巾盖头。这一系列动作让网友大笑。那个拧毛巾的手势比我还要厉害，还会擦下巴擦一下，攻读生不要装了哦。动物园里面的黑熊波比也怕热，园方发放椰子冰，清凉又消暑。动物园每个星期都会提供三次以上的水果冰，大象阿里直接洒水降温。27、28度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就会有做预备了，冰品的准备，然后像这些冰凉毛巾，还有环境的通风上面，我们也都会做加强。 妈妈，真的不要吹冷气啦！屏东的动物更怕热了，铁道园区的电动门一开，冷气就会飘出来，迷你马干脆站在门外等候，一动也不动的模样，可爱极了。很多游客都以为他们是假的，就自己就跑来了。啊，民众就会说：“这个马怎么都会在门口啊？”我们正在看，哦，原来是它是要来吹冷气。很多人打开门都吓一跳，你看他们完全都不动。炎热酷暑，气温飙高，人类都要吹冷气，动物当然也得有自己的消暑方法。小牛小马。 狂喝水降温，当然是哪里有冷气就往哪里走。记者张春华、蔡武言、叶振云，高雄屏东综合报道。我是李玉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疫苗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张撼动社会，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 四下无人的向阳营地突然出现一个神秘黑影，仔细一看，竟然是只小台湾黑熊。下一秒，黑熊竟然两脚直立，手扶着桌面，小心的连跨两步后站定，简直是攻读生上身。眼看水槽附近似乎没有食物，才用慢慢迈开熊掌四处搜寻，最后小熊干脆爬进水槽走一趟，确定没有食物后才离开。萌熊拟人化的画面曝光，网友大呼卡哇伊。不过林管处提醒，野生黑熊。 还是有危险性，应该是一岁不到的亚成熊，是一个嗅觉相当灵敏的动物，食物带上山的话要妥善的保存。如果担心登山的时候碰到黑熊，林管处也传授了自保妙招，可以携带熊铃或是能发出声响的物品驱赶熊只。真的遇到黑熊的话，千万不要尖叫奔跑，只要保持镇定，面对黑熊慢慢向后退，就有机会脱身。向阳营地目前已经暂时封闭，林管处。 也会透过影像监控持续注意防范熊出没。记者潘振贤、吴怀汉台东报道。我是刘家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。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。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